据研究发现，在干净的水中，鱼的咳嗽会比较少。同理可得，水越脏，鱼就咳嗽的越厉害。我长那么大是没有见过一条会咳嗽的鱼，不过关我什么事？人你累了。钓鱼之前要打窝，懂不？打完窝顺便放些佐料先腌着。开始之前，我们先和点云神。不行，太干了。湿了，太湿了，干了。这样够吗？隔壁大爷有鱼上钩了，这玩意还没我的鱼漂大。老王从小就跟着我爷爷一起钓鱼，大爷不是我跟您吹，我下次一定好好钓。太湿了。这些鱼是土匪吗？光吃它不咬钩。